又到了一年一度吃茶叶蛋的季节，刚从鸡窝里捡的母鸡蛋，冷水下锅煮八分钟，再敲碎蛋壳，放葱姜、八角、香叶、桂皮、花椒、冰糖、白色的盐、茶叶、五个干辣椒、两勺生抽、一勺老抽，加水没过鸡蛋，小火煮30分钟，浸泡一个晚上会更加入味。